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昨天在中国吉林啊，发生了震惊国际的新闻，但唯独中共自己啊，逐渐的在冷却跟封杀这条消息，不敢让报道扩散。因为我一些中国的朋友都传递这个消息给我，但是他们到现在都说啊，很多条讯息都被删了，而且越来越多的这个热搜啊都不让报。那他们也说啊，央视也没有提到哦。但或许啊，是他们没有看到，不然就是提到太少，导致他们觉得没有报道。而这场震惊国际的消息，按理来说，如果事发地又在你们自己国内的话，应该要报道让众所皆知，而不是稍微提到，对吧？在东北吉林的北山公园啊，有四名美国康奈尔学院的美国讲师啊，被 S 倒地不起。这些画面啊，你们去推特上看，这里就不放了哈。而最令人愤怒的就是，这到底是仇外事件还是随机事件？动机啊，中共在我做这条影片的时候呢，没有通报涉案的凶手，他们说疑似是叫崔大鹏的人，在我做这条影片的时候啊，是没有抓到人的。但是大家不觉得诡异吗？中共在抓骂圣上。抓维权秋后的，哎，倒是动作的非常之快，对吧？像这种重大凶案呢，找不到，哎，如果今天是官二代、官三代的孩子被这样了呢？我跟你讲啊，可能不出四个小时就抓到了。欧美各大媒体轮番报道，美国国务院跟外交部也证实这个事情，也说我们非常重视，要中方尽快给他们一个交代。而胡锡进也发文表示，这场恶性事件啊，非常不可取。但是下方啊，被一堆小粉红跟爱国大 V 呛。说你是不是甜美啊？你是不是不爱国啊？没多久，胡锡进这篇贴文啊，跟钟明轩的小红书一样不见了。我们可以看到一堆小粉红呛什么？哎，意外发生在所难免啊，为什么要上升到国与国之间的矛盾呢？前段时间啊，三名美国特种兵在澎湖跟台湾人互殴。挨打的三名美军啊，也不敢对台湾人提出诉讼。同样的，在大陆他们也不敢，诸如此类的哈。我觉得你是不是要笑死人啊？首先你已经承认了台独，对吧？因为你拿其他国家来举例，你竟然拿台湾来举例，而你明明就知道台湾不归你管，也不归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法律互不隶属，你明明就知道。再来，美国特种兵为什么在台湾是被允许的，澎湖是被允许的，为什么美国特种兵没有在中国北京或是中国上海？心照不宣嘛。来，在我刚刚做完这条影评的11分钟后啊，在晚上的6点22分，中共的北京青年报公布了消息说啊，我们抓到了嫌疑犯啊，对吧？那他的这个动机是什么呢？哦，在公园走路的时候与一名外籍人士发生碰撞，所以啊，我就拿刀把他们 S 了。带刀在路上走，因为跟别人碰撞把人家 S 了。那他带刀的动机是什么？为什么要随身带这个？每次都这样，哎，重点都不会讲重点。然后你们看这个通告也是，所以这个通告是在讲什么？你想要表达什么？那还有小粉红说，请问老胡，这个事情国内有很多吗？打上了一个问号，非常多啦。推特一打开，中国三天一起 S 人，五天一起跳 S 的，从去年开始就一堆啦。如果每天我的频道要爆的话，我不知道要做几百条影片了。从去年开始就一堆了哈，难道你们新闻在地新闻都没报吗？确实没有报，频率很少，可能一天要报20条新闻吧，你们那个就报一条而已。还有一位叫做盖世英雄的粉红说，美国天天都发生零元购，甚至各州零元购合法化了，某些人觉得没问题，但是中国有一起盗窃案，就是哎，以后别嘲笑美国啦。中国有一起袭击外国人的案件呢，他们就会说啊，震惊了全世界，震惊了全中国。2020年，美国就有3800起针对亚裔跟亚洲人的袭击事件。首先啊，零元购它没有合法啊，你事后一样会被罚款或是拘捕，你还是要赔偿人家的嘛。那前几个月还有一个中国人因为听信了这种谎言哈，跑到美国以身试法去抢劫，结果被抓了。而被抓的时候他还说啊，你们不是说合法化了吗？再来，如果今天是四名中国老师因为交流，对吧，而在美国被这样子待遇了，我跟你说，美国肯定会扩大报道这件事情，而你们中国也是国内新闻啊席卷而来，对不对？美国不会像你们一样压制新闻啊，然后这个美国的 FB 啊、推特找不到，热搜不存在，不可能嘛。美国的 TikTok 你们就会传一堆了，因为 TikTok 就是你们中国在那边的公司嘛，对不对？而且在美国发生这种事情啊，
他们有比中国更完善、合理、合法的维权管道，对吧？你中国有吗？我就说国培嘛，我们就讲国培方面，你到底在中国遇见几个国培啊？你们讲得出来吗？你们敢申请国培吗？今天如果这四名不是外国人，是你们自己粉红哈，行凶的是官家、是官员、是官二、官三代、官四代，甚至有关系的外围那些有关系的村干部那些，你能怎么样？前几个月的王子耀事件压了多久？你们忘了吗？那到现在还有人在追这件事情吗？那些家属都搬光光了嘞！你们一直在贬低美国，能改变什么？能改变你们的 AI 技术之间差距扩大吗？大家有没有看到影片？真的非常搞笑啊！最近中国的公司也展现自己的 AI 技术，你拿这个中国企业家展现的 AI 技术跟黄仁勋那天在展现的 AI 技术两个发布会，你们去对比一下，真的笑掉人家之大牙。中国的那个 AI 发表会怎么样呢？哎，你看这就是我们中国最新的 AI 图片啊，这个能播吗？这个会不会被禁啊？啊，怎么改成这样啊？不行啊，还是关掉吧。这证明什么？中国的制度跟中国的那些思维一直在压制创新的发展，不是吗？找人没他兴趣，你们不会违反国家法律吧？会把衣服抹掉吗？这已经违反法律了，这个会换成，哎呀，你们这个本来就很露了，你换这个吗？死机了，你不是弄美女图吗？这叫图片重绘、局部修图，这个功能只有 VIP 才能使用，赶快去买我们 VIP 账号吧，这没有违反法律吗？算了，赶快关掉，赶快关掉。Hi, welcome. But my size.推、哦、你们再怎么骂美国也没有办法改变赵家人跟中国上层有钱人把子女跟部分的财产送往美国的事实啊，对吧？美国这么乱，为什么到底要把儿女跟钱送过去？可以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吗？你们说这么多能改变谷爱凌最后还是选择美国护照的事实吗？你们说这么多能改变高考不努力，那些官二官三一样可以去欧美读书拿文凭的事实吗？你改变不了啊。像是啊，还有一个叫做唐泽的粉红说，几个外国人被揍了，估计啊是先冒犯了别人，这只是普通治安事件，大家不必过度惊慌。我想说啊，吉林发生的不是揍人哦，不管是不是针对外国人，不能否认的是，中国现在的戾气比前几年重非常多，而刚好是外国人，所以才得到重视，你们才可以看到这条新闻，你们才可以去反思。如果是自己国人，你们就会觉得哦，好像没什么特别需要报道了，所以你们才没有报道这么多起事件，不是吗？尤其是疫情之后啊，内卷严重啊，外商撤资也过多嘛，你们产能过剩嘛，经济下行嘛，消费降级嘛，通缩嘛，房价暴跌嘛，你们真的认真去看一下中国各城市有没有报道 S 人的事件？没有，你们没有什么报道，但是外网上推特上流出来的影片跟人事实地物比比皆是。正常的国家价值观里面来说啊，我们会认为发生这件事情是很可怕的，台湾也有，对吧？台湾也有过伤害外国人的事情，我也会觉得看到啊需要改进啊，对吧？第一，不仅丢台湾人的脸；第二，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我并不会说哦，其他国家也是有发生这种破事啊，干嘛只揪着台湾不放啊？你们是何居心呢、啊？我也不会说根据全球的安全指数排行啊，这种客观的数据，台湾呐、啊、以83.8分排名世界第三呐、啊，你还想怎么样？第三已经很好了、欸，中国只排名第19哎、欸，所以我不会拿这个去合理化台湾发生的破事，除非你揪着这点想要来统治我说，嘿，咱们中共治理的治安啊比台湾好太多了，而且我们又是高压统治，对吧？所以我要统治台湾，改变台湾，让台湾从第三名变到第19名，我们自己可以把自己顾得比你顾我们的还好。而在昨天啊，新北淡水发生了一起中国前解放军啊偷渡到淡水的事情、啊、那据了解，这名60多岁的阮姓男子啊，曾经担任过中国海军的舰艇艇长。那最近啊，他在中国社交平台发表了对党、对圣上的不利言论，所以受到了相对的限制出境，还有人身管制。所以他从福建福州开着快艇呐、啊，穿越了台湾海峡，经历了180多公里，偷渡到了淡水的渔人码头，不慎与淡水的渡轮发生了擦撞。当然海巡也表示啊，这艘快艇在外海6海里处啊有侦测到，但我们一开始以为啊它是我国返港的渔船，所以没有过多的操心，直到这艘快艇啊到了巴黎守望哨才被我们发现，哎，
好像不是我们的渔船哦。那当然，海权的疏失啊，非常该检讨。统战跟渗透不是说哦，军人对军人啊，我开一艘很大的军舰过来，很明显，雷达侦测的倒是一个庞然大物，我们才需要警惕，才需要防范，更多的是从民间。所以中共为什么一直以来强调军民融合？当然，这个军民融合有分很多很多的层面啦。虽然这名男子表明是要弃暗投明嘛，要投奔台湾自由嘛。但还是要先调查一下真实情况，他有没有说谎，他到底有没有带任务。我倒觉得台湾这方面啊，新战就做得非常的烂，反渗透啊也做得非常的烂。你明明就可以让这名男子啊去开记者会啊，丢在台湾各社交平台啊，说哎，解放军军舰艇长啊带着相关机密投诚。调查是一回事，我们对中共的新战可以先做。你要知道哦，我们现在是国与国的战争状态，国共内战到现在一直都还是哦，你要先了解这个前提，对吧？所以你做这个新战是很合理的，因为我们现在还是敌对关系啊，不然国共内战是打什么？打台独哦。不管中共会不会以官方国台办或是外交部的方式回应这个解放军的言论，这个不管，但起码可以让这些翻墙的粉红把消息带回去，让他们自己把这条消息玩到内卷。而只要这名解放军在，那话语权在我们手上。如果你现在不主动出席，等他们拟好了，那话语权就变在他们手上。所以我认为台湾这方面真的要改进一下，不是说我打着民主自由就应该怎么样。你要了解我们现在是敌对关系啊，敌对关系你对敌国还有什么民主自由嘞？已经对他很好了吧，是吧？那当然啦，看到后续报道说今天早上惩处了10名相关负责人，还有第一线没有通报的那一些人啊，第三巡防区主任、海域管制官、指挥长、巴黎守望少士官长，还有2名守瞭望台的队员。我觉得这个第一线的人员是要，虽然你们很辛苦啦哦，这个中共这个军民融合啊，有时候也会派一些让你也摸不清楚他到底是什么，然后要一直出动，也可能是误判，然后其实是台湾的，对吧？当然了，你们也非常辛苦啊，但是我们现在就是特殊的国与国关系嘛，我们在特殊的战争时期嘛，对吧？那中共对我们也是有统战的实质行为，还有军事方面的恐吓，只能说啊，当一个台湾人是非常的辛苦啊，在中共倒台之前啊，我们必须更努力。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白老师，下次见了，拜。